同样都是男人，你说说差别怎么就这么大呢？为什么有人8、9、10岁了还能遛弯下棋，精神头十足？有人刚过50岁呢，爬个楼梯啊都是气喘吁吁的，3天2头呢往医院跑。总听人说长寿呢全靠老天爷赏饭，也就是说基因好。那么家里老人长寿呢，自己肯定也长寿。这个想法呢太简单了。实际上那些长寿的男性呢，往往是因为坚持了一些不起眼的小习惯，而且身体呢还有一些特别的地方。要说到这些共性呢，可能很多人呢觉得不太重要，可是仔细一琢磨呢，就会发现原来照着这些方法调整一下生活呢，咱们普通人呢也有机会健健康康的多活几十年。每个寿命较长的男性呢，身上其实都有一些相同的特点，只是很多人呢都没有发现而已。那么这些特点呢，单拎出来看呢，好像就是生活里不值得一提的小事儿，比如说多走2步路，少吃2口肉。但要是你把这些事儿呢都凑一块儿，就会发现它们就像一张特别结实的大网，把那些不健康的因素呢拒之门外。那么到底哪些特征才能让男性活得更长更健康呢？其实长寿的窍门呢一点都不难。俗话说一笑解千愁，可别小瞧了这句话。很多长寿的男性呢都是那种不急不躁，看得开想得通的类型。他们呢从不轻易焦虑，鸡毛蒜皮的小事呢根本影响不了他们。不管碰上什么麻烦事呢，永远都是一副淡定的模样。要是你问他们着不着急呢，他们准会摆摆手说多大点事儿啊，日子照常过呗。从医学的角度来看呢，心态好真的特别重要。整天焦虑发脾气呢，身体就会跟着遭殃。你想想，身边是不是总有人因为工作压力大，家庭琐事多，整个人呢变得暴躁又疲惫，时间一长呢，免疫力下降，生病的次数呢都变多了。但是心态好的男人呢就不一样了，每天乐呵呵的，身体的抵抗力呢也变强了，自然呢也不容易生病了。据一些医学研究表明呢，整天乐呵呵的人呢，得这个心脏病、脑中风这些大病的可能性呢，比天天焦虑、愁眉苦脸的人呢小得多。心态好呢，还有一个好处就是沾枕头就能睡，一觉睡到天亮，休息好了，第二天起来呢，生龙活虎，干啥呢都带劲儿，身体呢也不会一直处于电量不足的亚健康状态。有人专门统计过，那些总把烦恼憋在心里，天天焦虑的人呢，平均寿命比心态好的人呢要短6到8年。那么这么一看呢，多清楚，心态不好呢容易折寿，心态好呢能活得久。很多长寿的男性呢，心率往往比普通人要慢，这就好比呢汽车的发动机，油门踩太猛，油烧得快，零件磨损呢也厉害，开不了多久呢就得大修。心脏呢也是这个道理，跳得太快，消耗大，一疲劳，时间一长呢就容易出毛病。那么男性心率较慢时呢，心脏负担较轻，血液流动呢也稳稳当当的，身体呢就能有更多的时间充电，恢复元气。那么一个典型的例子呢，就是长寿的男性呢，常常在运动时呢保持适中的运动强度，不是那种拼命冲刺的类型。你看啊，那些长寿的老年人呢，虽然腿脚呢没有年轻人利索，但是行动起来呢稳稳当当的，心跳也不慌不忙。那么运动完呢，他们歇一会儿就能缓过来，这就是心跳慢的好处。那么正常情况下呢，成年男性的静息心率呢大约是60到100次每分钟。然而呢，很多长寿的男性呢，静息心率通常都偏低，像是50次每分钟左右。那么这种低心率呢，说明他们的心脏质量好，干活效率高，还特别的耐用。有人专门呢做过调查，发现平时心跳慢的人呢，得心脏病、糖尿病、癌症这些大病的概率呢更小，平均呢能比心跳快的人呢多活10年。所以说呢，想让身体更健康，老得慢一点，想办法呢让心跳别太快，真的很重要。还有呢就是打呼噜。不少人一提打呼噜啊就直摇头，尤其是跟打呼噜的人睡一间房，那呼噜声呢震天响，一晚上根本睡不好觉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打呼噜可不只是吵的人睡不好，它还是身体发出的危险警报。仔细观察呢，你就会发现很多长寿的男人睡觉呢都特别的安静，几乎呢从不打呼噜。不信你想想自己睡觉的时候会不会发出很大的呼噜声。别以为呢打呼噜只是吵人，打得特别响特别厉害的呼噜呢其实是一种病，叫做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那么睡觉的时候呢，呼噜声突然一停，呼吸呢也跟着断了，那么身体呢就会缺氧，大脑、心脏这些重要器官得不到氧气，就像机器缺了油，根本没有办法正常的工作。更要命的是呢，长期打呼噜的人呢，血压会越来越高，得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这些大病的风险呢也会蹭蹭的往上涨。反观那些睡觉不打呼噜的人呢，每晚都能踏踏实实睡好觉，休息好了呢，身体自然就更健康。有人专门研究过，打呼噜的人呢，平均寿命比不打呼噜的人呢要短5到7年。这是因为打呼噜呢会让身体在夜里一直缺氧，那么心脏呢也得跟着超负荷工作，时间一长呢，各种毛病呢就找上门了。所以说呀，打呼噜这件事呢，真的不能不当回事儿。
如果你想要活得长呢，肺活量绝对不能小。你瞧那些挺着个大肚腩，坐下来就直喘气的男人，身体状况肯定不咋地，长寿基本跟他们没有什么关系。那么真正长寿的老爷子呢，肺功能都特别的强，他们平时呢就爱运动，呼吸呢又深又稳，一看就是经常锻炼的。上了年纪的大叔大爷们特别适合散步、游泳、打太极这些运动。就拿散步来说吧，每天走上个4-5公里，一边走一边大口呼气，肺呢就像气球一样一鼓一瘪，越练越有劲儿。那么游泳呢更是厉害，在水里呼吸可比平时费劲多了，这就逼着肺呢吸进更多氧气。打太极呢虽然慢悠悠的，但是讲究呼吸配合动作，练久了喘气呢都比别人顺畅。健康的肺部呢，不仅能为我们身体提供更充足的氧气供给，还能帮助身体呢更好的排出体内的废物。肺活量大的人呢，身体一般都不差。简单的来说呀，肺活量呢就像给身体充电的能力。肺活量越大呢，每次呼吸吸进的氧气呢就越多，氧气充足了，那么心脏、大脑、肝脏这些器官呢才能正常的干活，就像手机电量满格一样才好用。那么身体各个零件呢都运转顺畅，生病的机会呢自然就少了，人也更容易长寿。那么长寿的男性呢，通常对饮食呢有着比较严格的要求，几乎看不到他们顿顿吃油乎乎的炸鸡、煎着冒油的五花肉，也很少碰齁咸的腌菜、辣的直冒汗的火锅。他们做饭呢就爱清蒸、水煮，炒个青菜呢滴几滴油，煮碗汤呢撒一小勺盐，连辣椒油呢都很少放。这么吃呢，身体能少吸收好多对健康不好的东西，肝和肾呢不用拼命的加班排毒。总吃重口味的食物呢，身体早晚会出大问题。那么天天抱着炸薯条、汉堡吃，血脂和体重呢蹭蹭的往上涨，每顿饭呢都离不开咸菜咸鱼，血压呢就像坐过山车一样升高，血压高、血脂高，再加上肥胖，心脏和血管压力大的不行。那么时间一长呢，心脏病、糖尿病这些大病呢就容易找上门。反观那些坚持清淡饮食的人呢，身体状况明显好得多。吃的清淡呢，血液里的坏胆固醇呢不容易超标，心脏和血管呢更通畅，那么肠胃呢也舒服，不会动不动就胃胀拉肚子。长寿的大叔大爷们吃饭讲究搭配，每餐呢都有新鲜的蔬菜水果，再来点鸡蛋、豆腐、鱼虾呢补充优质蛋白，营养均衡呢又好消化，身体自然呢越来越棒。那么话又说回来了，除了坚持运动和清淡饮食呢，肯定还有别的长寿小窍门。有人说每天早睡早起，身体更有活力；有人觉得心态好，遇事不生气呢才是关键；还有人呢靠戒烟戒酒保养身体。那么你身边的长寿老人都有什么独特的生活习惯呢？快来评论区分享一下吧，咱们一起研究怎么才能越活越健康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呢都能健健康康的，从这些知识里呢学到有用的健康小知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治疗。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